它这样滑动，你只要跟它蓝牙连接好，它就可以有这个滑鼠的作用。那我现在要把它移到简报笔的模式，把它搬到中间来，它就会变成简报笔的模式。比如说我现在跟你们简报这个产品，现在看这边，看这边。那另外呢，还有一个这样子，我按前面这颗键，它就有一个聚光灯跑出来嘛，让你完全聚焦在你要的重点。今天的影片结尾一样会有抽奖时间，记得要开启 CE 字幕，而且一定要看到最后面哦。嘖嘖开箱，人生到了一个年纪以后，就会进到一个事业稍微有一点点起步的境界，然后就会开始有一些人想要邀请你去他们公司做一些简报啊，或者是到他们学校或者到他们单位去做一些演讲，去做一些分享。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个经验呢？或者是你的人生真的是太空虚到都没有人想要请你做分享呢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在你的工作中还是会常常需要用到简报这个功能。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一个东西，就是它把滑鼠融合了简报，而且可以让你方便携带，去到哪里都可以做简报，还可以顺便做很多附加的功能的一个产品。它的名字叫做 TrackPoint 2合1滑鼠简报笔。你有想过把滑鼠融合简报笔吗？之前有人做过这件事吗？也是有，对不对？但是它这个东西就是非常的小，非常方便携带。因为你要知道，我们平常把电脑放进背包里面已经很痛苦了，如果还要这样带一个滑鼠的话，就更辛苦。但这个东西呢，又融合了简报笔的功能，所以让你带出去的 CP 值又再高一点，而且就是非常的小，可以装进口袋的那种体积。那我们先来开一下好了，先把两个都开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是升级版，然后这个是比较平价的版本。那我们两个都给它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知道现在啊，这个单位的任务就是要一直找人来演讲，所以他们现在已经有点，我觉得不管3721，只要你会讲话，他们都找你来演讲。然后其实底下的人他也没有想要听哦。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会有很多这种单位，比如说派一些就是杂七杂八的人去讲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，然后底下的人也杂七杂八的乱听，然后这个单位就杂七杂八的跟政府申请了杂七杂八的经费，然后就付给这些杂七杂八的演讲者，但是讲出来的东西呢，也都是一些废话。各位杂七杂八的演讲者们，为了要能够顺应这个演讲泛滥的这个潮流，就如果你也想要从这个潮流里面捞一笔的话，你就应该要拥有一个这样的工具。你的工具越炫炮，去了以后给那个单位越有印象，他们以后就越会找你来，已经跟你的简报技巧无关了。你只要有这个东西，你的简报技巧就是马上加10分。反正它这个是装在一个像这样的东西里，所以呢很好携带。看它的大小大概就是这样子，这样就可以携带出去了。然后里面呢就会有一个2合1滑鼠简报笔，还有一个它的无线接收器，就是你可以把这个接在电脑上面，它就可以把它跟电脑配对起来。如果说你的电脑是没有那个蓝牙连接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方式，就很方便。它同时也有充电的作用，所以你可以把它这样吸上去，然后再插到电脑或者是插到 USB 的插座，它就可以帮它充电，所以其实是蛮方便。听说充电1分钟就可以让它使用1个小时，速度非常的快，非常有效率，而且非常的小。一个长得比较运动风，一个长得比较科技风。这个就是比较进阶版的，然后这个是高 CP 值版本的，它的名字叫 TrackPoint， 然后这个就是 ProPoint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外形啊，从这边看你会发现它最大的差别是它中间这个地方的按钮，像这个 ProPoint 它有3格的按钮，然后这个 TrackPoint 是2格的按钮。这个 ProPoint 刚刚讲到它这个是讯号接收器嘛，所以它不只可以充电，它又可以当做讯号接收器来用。反观这个 TrackPoint， 它就是比较简约的，就是只能做充电，所以你也可以说买 TrackPoint， 另外再加购这个接收器，把它这样子配起来也是可以的。先来试一下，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所谓的简报笔融合滑鼠会是什么样子的一个状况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到它现在就是一个滑鼠的作用，你就把它放在桌上，它这样滑动。你只要跟它蓝牙连接好，它就可以有这个滑鼠的作用。现在这样是滑鼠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要把它移到简报笔的模式。那这时候我要做的事情就是把它搬到中间来，它就会变成简报笔的模式。比如说按一下这里，有没有看到？比如说我现在跟你们简报这个产品，现在看这边，看这边，就是你就可以有一个重点在这。那另外呢，还有一个这样子，我按前面这颗键，它就有一个聚光灯跑出来嘛。比如说，请大家看6合彩，让你完全聚焦在你要的重点。接下来呢，如果我这时候要来切换我的画面的话，我可以按它中间第3颗键，按了以后，你看，我就可以去调整说，哦，我现在要跳到，比如说 Excel 表，就可以移到这里，就会打开 Excel 表。所以呢，即使我在简报的时候，我根本不在电脑旁边，我还是可以这样子去调整。比如说，我现在再回到简报。
那你看它现在有4个视窗哦，它怎么去调整视窗呢？我觉得这个是最酷的，它是用你的左右，你按着这颗键以后，左右移动，就这样，悬空移动，然后就可以选择停在哪边就是哪边。所以比如说我现在可以开这个控制台，然后再去使用。是不是很酷啊？那另外呢，它这边不是有一个本来是滑鼠的滚轮吗？那你在简报笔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直接用这个滚轮来控制它往上或往下。比如我现在滚它，你看它就一直往下一页。现在简报笔都是按一下、按一下、按一下嘛，它其实会比按还要更方便。你只要用手滑动就好了。比如说你到最后 QA 的阶段，然后有人问说，那你前面那个第2页讲是什么意思？如果你要用简报笔回去的话，你就要按了半天，按到要死。可是你用这个滚的话，就可以瞬间回到很前面的地方，所以这还蛮方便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可以把它的控制台叫出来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简报笔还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调整。这个是它的应用程式，到时候如果你有买它的话，就可以从电脑里面下载。下载下来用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去看一下哦，比如说我的雷射笔的大小，我要把它调整变成很小的，或者是变成很大的，然后再来是我的背景啊，要更暗还是更亮？这应该是那个聚光灯的部分吧。比如说我现在把聚光灯设定的很大，背景设定的很暗，它就变这个样子，旁边就完全看不到了。就大家猜猜看，我们这一页想要讲的是什么主题呢？就会有这样的功能，就是有点极端啦。这应该是就是你的演讲太无聊的时候，给大家看的一个特效吧。到时候它出来都会是繁体中文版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我们今天是第一次来开箱它的繁体中文版。你看它这个雷射笔的光圈，它可以设定我要这么小的圈圈，还是这么实心的圈圈。然后我可以设定实心的，可是是小小的，它就会变成是我们一般常见的那种雷射笔的状态。你看这个地方。它就会有红色的点在那边跑来跑去，就像一般的雷射笔这样子。对啊，因为你投影幕很大的话，如果你用一般的雷射笔，那个点是小到爆一般人根本就看不到，所以你就可以使用这个，然后你把圈圈设定的大一点，你就可以弹性的去针对你要做简报的场合去做调整。所以我觉得这也是蛮贴心的一个功能。我们刚刚看完了简报笔的一些作用以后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滑鼠的作用。你要把它从简报笔切换到滑鼠也很简单，就是它背面有一个这个地方，就把它搬到最右边。它就变成滑鼠了。变成滑鼠之后呢，你就把它放在一个平面上，就可以像刚刚这样有鼠标在移动。这个本来的滚轮呢，它就变成一般正常滑鼠这样，可以这样子去滚轮。那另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很酷的，我现在是放这样，对不对？它这个角度是直接在平面上，但是如果我把它稍微往斜边去放的话，我们把它的角度调一下，转到这样子。稍微有点翘起来的，你就可以在不用滚轮功能的情况下，很快速的去变换页面的顺序，很快速的去滑动你的页面，像这样。为了要让大家很清楚的可以看到，所以厂商他们特别做了一个彩虹颜色的 Excel， 把它作为一个范例。你看我这样往左边滑，它有点像那个 Mac 的用法，就是我把滑鼠往左滑的时候，它整个会往右边，像这样，有没有看到？然后往右滑的时候，它就往左边回来，所以我可以很快速的去这样滑动。它其实，在这样滑动之间呢，它已经可能跑了几百个栏位了，所以它会比你用滚轮来的更快一点。像这样，你看已经滑到600-700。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控制台，滑鼠到底可以设定些什么呢？鼠标移动速度，然后你可以设定按钮，因为它这中间有3个键，所以你可以设定说谁是右键。比如说像目前的话，这个就是右键。比如说我从这边按，就会是右键的状态就出来。后面这一个键，它可能是中键或者什么的。就可以这样设定。倾斜的手势，就我们刚刚有设定到，你如果倾斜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平移嘛。你可以设定平移的速度，像它这个设定还可以说哦，我如果是在倾斜的时候，然后去移动哪里，就可以设定音量。所以它有点像是一个热键，然后连续记的概念。我把滑鼠倾斜以后，我再按什么键，它就变成完全不同的功能。所以光是它倾斜的角度，加上这些不同的键，它就又可以排列组合出各式各样的功能来。而且因为它是无线滑鼠，对不对？就算是离很远，但只要你在一个平面上，你就还是可以滑。你的简报是把电脑荧幕直接投影在大的那个投影幕上的话，其实你还是可以用滑鼠的功能做很多事。它还有一些额外的功能，比如说你滑动你的滑鼠的时候，就倾斜在滑动，一样就像那个 Mac 的分页可以这样子换。就左右换这样子，或者是你要把页面的比例放大、缩小，这些事情都是可以做得到的。给大家看一个很酷的功用，
这里呢有一个叫 Desktop Presenter， 你可以启动它，它就是桌面简报工具。右手边这边跑出了一整行的这些工具，它可以让你这样去使用。比如说我按了这个，它的聚光灯就跑出来，所以我是可以在滑鼠的状态下去使用到简报的功能。因为有时候啊，我们跟客户是可能1对1、2对2之类，只需要我们在桌子的两端就去跟他们简报一些东西，根本不用投影。然后其实这时候你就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处理，也很方便，就按一个键，它就把它叫出来了。然后你同时还可以保有滑鼠的使用方式。像这个呢，就是它的一个笔记的工具，这里这样子就可以荧光笔画起来。那你后面还有一个橡皮擦，可以把你本来画的东西擦掉，就有点像小画家了。可是它就是变成是一个简报作用，而且又融合了滑鼠的使用。其实可以不用滑，你可以用打。真的耶！所以如果你是老师啊，在上课的时候你要用也可以，哈哈哈哈，就可以移动它，放在这里就出现了。然后我可以截图哦，比如说我现在按这个倒数第3个键 Screenshot， 可以把它截图下来，然后储存在桌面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工具非常方便，而且听说是全球首创的，在滑鼠的情况下使用到非常多这些简报的工具，而且还可以截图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就你画完重点或什么截图下来，你也不见得是要在简报里面啊，你可以是在网络上看到一个什么资讯，然后把它画重点截图下来，所以这就很好用。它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号称是目前市面上唯一有的功能，就是呢，它可以跟你的 iPad 做连接，连接以后呢，去使用到你 iPad 上面的远端桌面软体。现在你在公司用的电脑，下班以后就把它放在公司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你在家里面有一台 iPad 的话，你可以用所谓的远端桌面软体，让你家里的 iPad 去联动到你在公司里面的电脑，所以就可以用 iPad 来开启你现在想要做的一些工作的事情。可是我们知道啊，就是 iPad 本来都是只能用手去滑嘛，但其实有些工作会不好做。这时候你用这个滑鼠去连接到你的 iPad， 你就可以在 iPad 上面做比较多复杂的工作。所以听起来是不是很方便呢？而且是只有这个 SwiftPoint 系列的产品才能做到这件事情，而且也只有他们才有我们刚刚做的这个桌面的简报系统，都是蛮独家的功能，蛮酷的。它的后台啊，就是设定的地方会跟 Windows 的界面不太一样，然后它未来也是会出繁体中文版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可是基本上里面可以调的内容是大同小异的，只是它的界面稍微有点不一样。然后刚刚给大家介绍的这个很酷的桌面简报功能，右边有一条的啊，就是之后 Mac 也会推出，所以也不用担心，不管是使用 Windows 还是 Mac 版本的电脑，都可以很完整的去使用到它的功能。你如果放在桌上去使用的话，你就会只用到这3只手指，一只一个点，操作起来是蛮轻松的啦。听说也是有符合人体工学的设计，看得出来，因为它有一些曲线。这边呢有一个是它的加构品项，就是让你的滑鼠收纳在上面的一个小圆盘，所以它就是稍微把它贴在比如说你的电脑上面，或者是哪里，让它方便携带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可以把它磁吸在上面，变这个样。直接把这样子拿着，然后去到你的办公室，特别的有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开箱的是 SwiftPoint 系列推出的 TrackPoint 跟 ProPoint 2款2合1滑鼠简报笔。刚刚试用了非常多的功能，它不但在简报笔上面有蛮多亮点，像是聚光灯啊、雷射笔啊，就是这些亮点功能之外，它在滑鼠的使用上也蛮酷的。不同的角度加上不同的按键，就可以配合出各式各样不同的效果。我觉得如果你真的常常会需要用到简报，或者是出外使用电脑的人，都会蛮方便使用跟方便携带的一个东西。虽然我现在已经很习惯没有滑鼠的使用电脑的情况了，但是有时候也会觉得说，如果有个滑鼠的话，其实还是比较方便一些。那像这个东西这么小，带出去完全不占空间，其实就是很理想的一个状况。然后你可以每天都把它收在包包里面，买几只这个放在公司里面，然后大家可以一起共用，我觉得都是很好的选择。现在应该大家对于这方面的需求都越来越高了，所以是很值得来考虑一下。里面有很多全球独家的新功能，这样。最后面呢，就是进入我们的抽奖时间。我们今天要抽出一组这个 TrackPoint 给幸运的观众。只要你完成以下2个步骤：第一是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第二是在影片底下留言 #泽开箱，那我们就会抽出1位幸运的观众，让你得到这个 TrackPoint 2合1滑鼠简报笔。你可以告诉我们你最想要把
这个拿来做什么事情，或是你最常会用到的需求到底是什么，跟大家来分享一下。希望大家工作顺利，有了好的工具以后，都能够越赚越多钱，然后让你的事业越来越稳定。今年千万不要失业，今年是很不适合换工作的一年，请大家撑下去，请大家坚守自己现在的岗位，好不好？很适合远端开会。好像是哦，有时候是我跟人家远端开会，然后我要秀我的荧幕给他看的时候，我还可以动用到这个工具去把大家重点画出来。在这个远端视讯越来越频繁的2020，你就更需要它。赶快来看看，我们会把它的连结放在影片底下，大家赶快来参考一下、研究一下。再见。